提起夏天，我的脑海中总是会浮现出很多美好的记忆，比如第一支花火在天空中绽放时，和28万人共鸣；比如在萤火之森里邂逅了戴着稻荷面具的小姐姐。我还在一个黄昏日落之时和猫猫们成了朋友。回想起来，那真的像宫崎骏动画里的场景。我想跟你分享我在这个夏天的美好回忆。哇，我觉得有点神秘在的。这个就是非常有名的上色间熊野座神社，然后我们专门挑了个雨天来，想看它在雨雾中朦胧的样子。这次我带上了 ZF 帮我捕捉夏天的画面，因为是复古相机，所以我也带上了一些很有趣的 F 卡口镜头，比如这支35毫米 f2.8 移轴，就特别适合拍摄这样的场景。这个移轴镜头真的是很绝的，老赞了。通过移轴能克服这样仰望视角的倾斜感，可以拍出很正的照片。这类镜头经常被用在建筑摄影领域，大家更喜欢哪种呢？它轴移了不会进水吗？会吧，没有办法，这个镜头也没多少钱。看到，觉得这个场面熟悉吗？这是《萤火之森》里面的一个场景。小姐姐，这位就是视频开头里戴着面具的小姐姐，她是巴西人，在福冈生活。我们碰巧在同一个早晨来到这座神社，于是就帮她拍下了这几张照片。你知道吗？这个角度我没见过有别人拍的。为什么？因为这个只有移轴镜头才拍得出来。这次 ZF 呢，据说它的防护性能跟 Z8 是一样的，除了那个最低温它是0度，Z8 是-10度之外，其他的好像是差不多的。所以说，像遇到这种雨天，你可以尽情的使用它。当然，转接的老镜头就不知道了。给大家看看我们拍摄的日常。是要在车里面吃一些便当，因为今天我们起得有点早。然后这附近其实也没什么可以吃的，但是就是全日本都有便利店嘛，然后就会有很好吃的便当，味道还不错的，比欧洲来讲，而且价格还实惠。对，肯定跟国内没法比。然后我还买了这个泡菜，还有牛奶，然后这个我的炒饭，用 iPad 可以看视频。内陆地震多为迟下型地震。搁浅了吗？搁浅了，这个太搁浅了，非常搁浅。哎。我觉得现在的这个场景就特别适合拍一下黑白。我的妈呀！现在这个雾气太绝了！哇，来看我的屏幕来，太强了！我想看看现在黑白是什么样的，直接播到这。哇哎！你现在看屏幕，这不是拍到了吗？这不是视频模式吗？这是拍照模式吗？黑白，哇塞！这个光影，这个绝了，后面车！我的妈耶，这也太酷了吧！就是拍黑白特别讲究光影，这个我觉得刚刚好。这个浓雾还有鸟叫。然后我还发现一个组合，搭配40这个镜头，因为它本身设计的这个原因嘛，镜头是凹在里面的，你就可以很近的怼在这个取景器上，然后就可以拍到胶片取景器里的样子。让我们一起来看一看。
们现在在鹤歌山，然后来的时候我搜这边的废墟，然后找到了一个废弃的小学校，好像是从这边进去。看到了，在那个树里面，看到吗？很老旧的这个木房子。可是什么学校会建在这里啊？就是这一段就完全没人嘛。我们是进来，它指这个道是林道，是没有办法穿过去的，就是说往前走就是死路嘛。而且这个学校据说是1970年就废校了，这么厉害了吗？这种地方很适合拍胶片，和用胶片相机的预设，对吧 ？Come here， 看看这边。这是学校吗？这都是树啊。我们进去看一眼。还有以前的这些书本、包装盒都在这边。这好老啊！还有这个电话本儿啊，就我们，我小时候就有这种东西，就是每家的电话都记在里面。Oh my god！ 这个好像那种电影或者说动漫里的场景。什么电影？恐怖电影。唯独一个不想提起来的就是《最后生还者》。这是50年前的废墟了，在这种地方上课。这应该是飞机的声音吧，不是飞机吧？嗯。这个揪是什么？这是一个移轴镜头，就是我可以在让我人不进去的情况下，因为它这边有面镜子嘛，在我人不进去的情况下拍到这个场景。这个应该是他们的水管，然后仔细看呢，地上是碎的玻璃，还有啤酒罐，然后这个应该是个大喇叭。然后这边有个小椅子，小椅子超级酷的。然后这边呢，应该就是他们的厕所。这个是开关和铃，应该我小时候应该也是这种。然后本来想按一下，看看它有没有电，但是林斯说，废墟最好不要碰到它任何东西，就拍完了，保持原样就好了。其实现在真的有给我那种。有点那种慢下来的感觉。什么慢？对焦慢吗？就是拍摄的节奏，因为也不急，然后也没有人抢，然后再用着手动的镜头，然后手动的这些转的波轮，全部都是手动的光圈，就是还是挺有感觉的。慢下来会有什么好处吗？就是可能因为本身摄影对我来说，就是这种。它是一种创作的工具嘛，你在拍摄的时候，你会进入到一个很投入的状态，就这种状态你是很享受的，就是整个人本身会很愉悦，会很开心嘛。哦，对，所以你创作出来的东西也是能传达这种感受的。这个棚已经掉下来了，然后那边呢是他们的电闸。这是一扇很漂亮的窗，然后这边应该是他们平时放鞋的地方，一进来的鞋柜。我发现就这种移轴镜头真的是数码机用着更方便更合适，因为它能够实时的取景嘛，你还可以放大确认对焦。像这个移轴镜头，你把它放在胶片机上，通过列像去对焦的时候，其实特别黑，就你看不太清楚。然后因为我一直在切换着拍嘛，就能明显的感觉到这个差别。
这个一轴镜头真的很有趣哦。我现在正在拍一段视频，大家应该也可以看到。这次旅行我有一个最大的愿望，就是在四国的南木岛体验一天岛民的生活，所以提前1晚住到了高松市附近的一家民宿，为第2天的上岛做准备。今天我们住的是一家有142年历史的老民宿。我们先看看房间内的样子，100多年前的日本，这是中文吗？但是汉字用的还是挺多的。对，他们现在都开始用片假名，但是以前汉字很多。这是榻榻米，我个人特别喜欢榻榻米，我就是觉得离地面很近，很接地气，然后睡着就很安心。我去旅行去那个什么。这里是共用的，客厅和厨房，来一个小番茄。再来一个。我就特别喜欢这种走廊。《千与千寻》里面，那个千寻和白龙在那个旅馆。它就是这种风格的。然后你记不记得有一次白龙来接这个千寻，破开窗子，反正也是在这样一个走廊嘛。反正就是可能从小时候就印象很深刻吧。确实这个推拉的这个不是很顺滑了，100多年了。上船啦，感受一下岛上的生活。我们应该快到了。南木岛其实也是一座猫岛，目前有100多户人口，而且这里每隔几年会举办濑户内海艺术季，也能为南木岛带来很多旅游资源。但现在中午天气很热，我们反正要在这边住1晚上，就等着人最少的时候再出来逛。现在我们先找一个餐厅去吃个饭，喝点咖啡，喝点茶。休闲一下。出来了，出现了！哎呦，这也有猫猫。出现了！尖叫！其实我这次旅行出来就一直想当一天岛民，今天这个愿望实现了。我们到住的地方，赶快先进去。猫ちゃん大丈夫？大好きです。大好きです。そこに1人あるよ。あ、多分今ね、机の下。ああ、そっか。またご飯の時に遊ぼう。はい。うちも猫飼ってます。あ、そう。遊んでやってね。ここから上がってください。我们的岛民生活开始了。岛民生活。带大家看一看我们的房间吧。就我们住的很多住宿都是这样的，就很小，而且很干净。感觉就这样就挺舒服的。是的。进它的这个有空调的休息室，然后去找猫猫。我还点了一杯啤酒，享受享受。どこがいい？ここでいいですか？はい、どうぞ。哎呦！它在外头吗？它在这里。它出来了。它在这里。可愛い可愛い。哎呦我的妈呀！长得挺好的。特别亲人。特别亲人。来，你拿拿。哎呀，可愛い可愛い。这是我们作为岛民的午饭。对，然后这还有麦茶。哇，超级解暑，麦茶。然后我的啤酒。干杯！干杯！我们岛民的一天开始了。开始了。岛民的一天从摆烂开始。啊，为什么会这么好喝？以前也喝过这个麒麟的生啤，但是感觉好像不太好喝的样子。这个怎么这么好喝？可能就是因为跟喝酒的环境还有很多关系，很大关系。对呢，毕竟外面30多度呢，我们在这儿吹着空调，喝着冰啤酒。
且主要是这次没有开车，我们直接上岛来，只有人上来，所以不存在酒驾。平时我们出门旅行的时候，我都想喝酒都喝不了。他还送了这个下酒菜花生米。好对，还有这个饭团。花生米下酒是全球通用是吗？哎呦，吃这个。太爽了，又冰又甜。我不知道它名字。它的名字有点复杂，出了好几次我都没记住。怎么会呢？哎，该底下了。我看看。猫猫。咪咪啊。咪咪。啊，叫咪咪就行了，不知道不需要叫它名。哦，对不起，我撞到你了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この島の大半は人が住んでないですよね。森ですか。だからまあもうだんだんみんなほら都会出ていくから、はい、若い子はね、だからおじいちゃんおばあちゃんだけになってきて、で人口は減ってだいぶ減ってで最近移住者が、ちょこちょこ来よるから。あ、そうか。ここ移住だったら家賃高いですか？安いよ。家賃というか、まあ、安いは安いんやけど、空き家になってるところに住むから、やっぱりちょっとリフォーム、もう移住の人らがリフォームして住めるように。どれぐらい安いですか？1万とか2万とか。老爷爷跟我们聊了好久好久。接着又回到房间里小憩了2个小时。下午5点多，我们出门了。咋的了？我这睡午觉呢，你给我弄起来了，要带我去哪儿啊？还没睡好呢，整个人呢还是懵的。享受啊！最后一班船离港了，我们作为岛民被留在这里了。太神奇了！小盘心里一想，那个船咋不走？它下一秒就走了。我们先要去夕阳和猫的家，这边呢曾经被叫做猫岛，然后有过一个时间段，所有的猫都被抓去做绝育，就是人想要减少这个岛上猫的数量，然后猫被做绝育之后呢，它们一代一代的现在就减少了很多，然后最后就有一个人呢，他在这边开了一家叫做夕阳和猫的家的店，想要照顾这个岛上最后的一代的猫猫，我们去看一下。哎，这个挺好啊，这法子。你想要骑车的时候屁股别烫炸，你可以放一块板儿。上到这个坡上就可以看到房顶，只有房顶还有海面。进去吗？嗯哼。哇，这个地方是无人开放，随便用，免费。然后它就是现在无人开放。对，现在。然后你如果买东西什么的，要吃晚饭，你可以再联系他，给他打电话。然后这边有很多他照顾着的猫猫。这只猫猫应该眼睛看不见了，已经很老很老，可以留在这儿。然后这边有一只，你脚后有一只，你忘了没看到吗？看到了，小奶牛。Hello。他们会有卖一些就是周边，然后来维持运营。而且其实还挺可爱的。哇，这里边也可以随便用。陈设都还挺旧的，但是很干净，打扫得很干净。看，哇，猫猫。
这个窗户的风景堪称绝景啊！我知道这里为什么叫猫和夕阳之家了，因为从这里可以看到很漂亮的夕阳。然后这里的每一只猫猫都有它们的名字，可以看到以前是有好多好多猫猫，有叫万次郎、吉祥、毛毛强、好 Tato、汉娜、咪咪啊，真的有叫咪咪的猫，真的有叫咪咪的猫。然后这是猫猫队，你看一下。这还有个电扇，把它打开。哇！其实这边真的挺旧的，但是我觉得这是一个充满爱的地方。哎呦，你进来了。是老奶奶吧？这是非常非常严谨的岛民生活了。喝完下午茶来撸猫，猫猫的夕阳之家撸猫。吹着电扇，那你知道现在天气是很热很热的，但是你会觉得哦，这才是夏天啊！来了一只新伙伴。哎，你这个小家伙，哎呦我去！这个小家伙能摸吗？岛民的生活太棒了！哇！你会发现有一只猫猫在房顶上睡大觉，哈哈。岛上到了这个时间，基本上就没有餐厅了，所以我们预约了民宿的晚餐，这样吃完还能去看看日落。好的，猫猫到了。你好呀，好元気ですか？这是我们的晚饭。哇，感觉好胖，好丰盛啊！普通はね、同じ魚用意するんやけど、はい。予約がちょっと遅かった。大丈夫です。ごめんね。干杯！这是晶莹剔透、粒粒分明的土锅米饭。对。我最喜欢吃这种米饭了。小盘子盛饭。渣。嘎。渣。哈哈。你知道吗？作为一个东北人，我超爱大米的。あ、すみません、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どうぞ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ありがとう。乾杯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これが一番美味しい。本当ありがとう。一番美味しい。甘くても。哦，すごい美味しい。你尝尝这个老好吃。美味しい美味しい。すごい美味しい。今度もまた来て、もっと美味しい魚。もちろんまた来ますよ。いただきます。今回はおっちゃん自体が納得してないから、また今度来た時に美味しい魚。じゃあ今度も期待して期待してきて。はい。正在吃着饭，突然间听到什么声音，大家都跑出去看。哈强，哈强，原来是屋子里这只小猫的儿子哈强回来了。猫妈妈曾经阴差阳错被抓到了大阪，当了城里猫。在那期间，哈强每天晚上都会来院子里找妈妈。终于3年后，大阪的主人家里出了一些变故，自己也年事已高，就想着再给他找一个好的归宿。于是，在 Facebook 上看到了猫妈妈曾经生活在这里的照片，就给送了回来。哈强也终于在坚持3年的寻找后和妈妈重逢，互相碰了碰鼻子，后面就不再每晚都来了。时光如梭，如今猫妈妈也已经15岁了，几乎不会再出门，睡在客厅的暖炉下面，和爷爷奶奶们相依为命。我们很快吃完饭后，再一出门，发现光线已经变得十分金黄。猫猫大佬，你怎么不回家吃饭呀？什么？岛上就是你的家？听说这里的鱼师们捕完鱼会分给猫猫们呢。从猫猫的视角来看呢，他看到的是这样的世界。这个地方还怪美好的嘞，要不太想躺在这里。我发现我把2台相机都带走了，不，我把3台相机都带走了。OK， 接下来你们只能看我拍了，直到Link追上我之前。我又来到了猫猫夕阳之家，
是你，你还在啊？现在是下午6点钟，小猫咪躺在这晒太阳。现在是我们在猫岛的日落，在这边看着日落，还有好多只小猫相伴，还有一只死螃蟹相伴。哦呀，真能咬啊！这个岛很小很小，但是呢，我觉得这里有一种让人忘记时间的魔力。小菊回家了，要进家门，主人还没给他开门，他们在等开门。哎，太阳落山后好凉快。老板说以前这里都不需要空调，空调是从去年开始装的。哦，他们之前1泊一个人只要3000日元，嗯哼，加晚饭和早饭才4500。哦，然后他就说，之前疫情的时候，这边也关门了嘛，他就去找工作，去高松那边开卡车。然后现在这个疫情过去了，他们民宿又再开了，但是说感觉自己现在也老了，这个体力也不一定能支撑再开多少年了。因为他们确实不太赚钱。我说你为啥不提高价格？他说他不想提高。之前看到有一些学生啊过来住，他们也没什么钱。然后他是想让大家以这种便宜的价格来体验到这里的生活吧。我说你涨价呀，你也别关门啊。能在岛上当一天的岛民真是太幸福了，这里的生活真好。但是就是我们作为这样一天体验来说，真的太好了。我觉得这个世界上有很多种的生活方式，然后总有人在过着我们想象不到的生活。是啊，小猫猫，还有快乐的猫猫。我们就这样坐在神社前的台阶上，看着天色慢慢变化，聊着千奇百怪的话题。我们在这个小岛上度过了一个平凡的夜晚，而无数个这样的夜晚构成了我们的夏天，总是炎热的，充满蝉鸣的漫长的夏天。